说到魅力，我最有自信了，又来了。对，我个人怎么没有，我魅力最多了。你为什么今天你鬼啊，拢在讲垃圾话哈？其实啊，哎，你就主持人，你先跟水霞对唱。魅力，你讲的魅力，我先跟瑞霞姐对唱好了。哎呀，好了，对，为了表示我的歌唱实力，瑞霞姐你想唱什么我都可以。你今天要跟我雪中红对不对？好，那就那一首。是谁点的？谁有人说雪中红吗？亮哥，县长啊，县长点的。县长你没点没有？真的吗？没啊。我们县长已经来到现场了。对啊。哦，目前县长点没有？你真忙的哦。哦，啊你好啦，我的雪中红你收下快。你是制作单位点没？拍谁？制作。我冇跟你唱过呢，你冇发到。来，雪中红，来去看我嘞。叫你是林志玲，你所仰望为你一人明明情意，想在梦醒在心头，得到你的人，我就会真轻松。我怎么痛你的面整面跳我起我头亲像一只老酒鸡你说也不无愧气你面前我命假期亲像你心袂轻松，大工拢爱吊大重。啊，梦见中秋又风冻，你是妖怪，不是人。你唱得这好听，爱一世人。唱我的安怎？不是人，不是，你是妖怪，不是人啊！哦，你两个卖吵，你的脚开开，规面跳我子啊，我头亲像一只老鼠子。哎呦，等下呢，我感觉吼，你两个真是最有魅力的，不管是黑的还是白的。啊，不过志豪，你今天好厉害哦！哎，阿怪嘞，你也很棒啊！可是呢，我觉得志豪今天的歌词改得真的很赞，对不对，小虎？有没有被我吸引到？有，我可以嫁给你吗？你看人安尼人唱两三句，你就要嫁给他？哎，可以呀。无你若甲伊唱，伊唱后壁你老手指看麦。我不爱。哎，他都爱经典的。好啦。你输呀，帮乌龟。乌龟。乌龟。哎。半米加七，哎，真的好搭哦！对啊，因为阿龙赶快都无论了哈，跟他爱正常办的，拜托。电话都卡正常，正港的迪巴王子，真正的王子，真正的王子来，雪中红，正港什么来？
一边想他，亲像你的人，阮的心袂轻松。